看这个红烧肉，这家九块九的盒饭是我吃过的自助盒饭里最好吃的。来不及打招呼了，马上就五点了，再等一会儿他们菜就不甜了，我们先进去买饭。一个人是九块九吗？是九块九。给你们看看菜，我今天来的晚了，你看基本有的东西都没有了。这还有蘸酱菜，这个是土豆，这个是茄子，可以拌这个酱做成土豆糊茄子。主食有米饭、馒头，这个是个汤。看这个红烧肉，来一勺。看这个铲子，铲溜又断，真合适。宫保鸡丁，咦，这个是什么呀？铲一勺的香肠，炒香干，是鸡骨炖酸菜，再来点豆腐。这还有炸刀鱼，来一块。掺点米饭，看我拿的这一盘，嘿，哎，拿反了，吃一块豆腐，麻婆豆腐，尝尝味道。这家好吃，它不齁咸，这个味道正正好，麻麻辣辣的。好吃好吃，不糊弄。他们这个店门口还有那个歌舞，给你看看这门口溜肉段，就他的这个。然后它清洗的时候会好清洗，它这个溜肉还有一点点脆，但是露不出来，环境太嘈杂了。茄子油香油香的，还很入味，这个真好吃呢。这个是炒鸡心，真好吃，不同的味，上面撒的还有芝麻。米感觉不够吃，我拿个碗去盛，我先吃完再盛。自从上次我戴那个耳环被你们夸了以后，我就沉迷于疯狂的刷耳饰的过程中，然后就买了很多好看的耳坠。我再去打碗米饭。烧肉，你看它都要烂。这个红烧肉入口即化，
好吃。红烧肉吃起来甜甜的，好吃。我觉得这里的每一个菜单独拿去卖都不会逊色。嘿，这个番茄里面加了不少番茄汁，嗯，酸酸的。都把它弄到了碗里，我觉得这些视频我都不用加背景音乐了，整个店里都环绕着咚咚咚咚咚咚的声音。